如果你总是脾胃不好、睡眠不佳，甚至还咳嗽、中气不足、抵抗力下降，我们可以煮这双色灵芝双生茶汤。这个茶汤呢，口感好，微甘微甜，喝了一身轻松，脾胃好，睡得也香，清心润肺，一身有劲。今天来煮一个双灵芝双生茶汤。这是深山的紫灵芝，它在深山野林里面生长，营养非常的丰富。手工切成这样的薄片，像这样一包呢是500克，已经做了清洁杀菌处理。这款是松散灵芝，是一种珍稀名贵的菌种，含有人体需要的18种氨基酸，对我们的三高人群，还有睡眠不佳、心脏不佳的人特别有帮助。养肝清心，是手工现切片，非常的新鲜。这样一包呢是半斤装，1斤有2大包。这是深山的茯苓片，健脾利水，调整肠胃运动。是新鲜无瘤的大根的党参，党参补中益气，健脾养胃。这是老陈皮，老陈皮化痰止咳，健脾祛湿。这是贵州的太子参，太子参呢非常好，老少咸宜，而且它不会上火，性平，润肺止咳，对一些脾胃虚弱的人也有很大的帮助。沸腾之后满屋飘香啊！像我这里呢放了有4片的紫灵芝，大约有15克。松散灵芝呢放了有3大块，大约有10克。陈皮呢1小块，大约有3克。这是大红皮的品种。党参半根，太子参10几粒，茯苓1小块。这样沸腾之后呢，我们小火只煮个20到25分钟左右。灵芝呢，对我们一些体质虚弱、免疫力下降、胃不好，还有一些三高人群，或者是肝肾不太好的人，都有很大的帮助。还有一些肿瘤、结节，都有很大的辅助治疗作用。特别是这2种灵芝一起组合呢，它的疗效力度更大。我们都是用现切片，更加的新鲜。灵芝越新鲜呢，疗效越好。治胃病呢是最好的养生。在你生病之前，做一些预防的养生工作，会对我们的全家生活品质的提升有更大的帮助。像这个灵芝2升茶汤，灵芝搭配党参、太子参、茯苓、老陈皮呢，对滋养我们的脾胃非常有好处，提升我们的抵抗力，还能提升我们的抗压能力，因为它可以健脾养胃，养我们的5脏6腑。汤色已经越来越红亮了，灵芝双生茶汤汤色红亮。这个茶汤喝完之后呢，虚水继续煮。